华为第一款鸿蒙平板，声音哦，从平板那里涌去你的脸，那个音量真的是很够力一下，你移一下，它壳子就可以变大。你们不要再问我了，我现在统一告诉你们，它没有 GMS， 但是我觉得细到不是很牢固啊。我是可能2020年3月开始 MCO， 大大改变了我们的生活，不能去旅行，不能去上班，不能堂食，不能可心里可散了，但是生活照样要过，新产品照样要上，所以今天要来开箱这个东西哦，是你们一直叫我开的华为第一款鸿蒙平板 MatePad Pro 12.6寸。里面出街的时候呢 ，MatePad Pro 已经可以开始 pre-order 了啦。我就整理了10大重点，你们可以看完先再决定该不该买。华为 MatePad 系列的平板我介绍过很多，入门级的 T 系列啦，价格平廉型的 MatePad 系列，还有旗舰级别的 Pro 系列。而这款最新的 MatePad Pro， 它就是属于旗舰 level 的 ，especially 这个 very 大的这个 12.6 寸屏幕，是目前华为平板里面最大的了。但是大也不是重点，重点哦在屏幕材质是 OLED 的，就是颜色鲜明度呈现效果更好，每个人都很喜欢的 OLED 屏幕。之前很多人讲过华为手机和平板最大的缺点就是屏幕，从 MatePad Pro 这代来看哦，华为真的有听到你们 complain 的哈。屏占比高达 98%， 专业级的 DCI-P3 色准调校，达到1标准少过 0.5， 而且这次 MatePad Pro 也放弃了打孔屏的设计，结合种种的微调整，整体视觉效果比之前的屏板哦真的是好很多。正常人选平板呢，一屏幕，二声音，三性能，最后才是效率嘛。对于我来讲啊，这 MatePad Pro 它最大的卖点之一就是它的声音，因为它给你要8个喇叭，对，是8个，我就觉得一个没发发发好意头的意思。这8个 speaker 都是 Harman Kardon 调教过的，所以无论是听飙高音的歌，还是中低音、人声质量、环绕音效等等都很赞。重点哦，8个喇叭 bro， 那个声音哦，从平板那里涌去你的脸。那音量真的是很够力一下，所以如果你是想大大声看戏那种哦，这个平板越来越差。左边拿着的这个呢，就是第一代的华为 M Pencil， 而右边拿着的就是第二代的 M Pencil。乍眼一看，好像没有什么不同哦，差别就在细节里面啊。新款 M Pencil 虽然还是那个2B 铅笔的六角形设计，但是握起来哦是 feel 到哦比较圆润一点的，它的重量哦也是比较重，用起来的感觉很像是用原子笔 ink pen 的那种，而且比较圆，你长时间握着就不会割手啊。笔尖的部分你看啊，它改成了透明的硅胶材质，据说这样的设计可以在下笔的时候更加有真笔的真实感，而且写字画画会更准一点。Jack 依然是磁吸式，你不用的时候你就可以吸在 MatePad Pro 的边框上面给它充电，但是我觉得吸到不是很牢固啊，所以哦你放进 bag 会比较容易被分开吧。不用紧，你放上去充电就等于配对，而且速度也算快，所以就算放在 bag 里面分开了，你放在桌子不用的时候吸住一下它就充满电了的。讲是新一代的 M Pencil， 当然有新的功能呢。这是 M Pencil 有4大特点。第一个，一笔成型 Instant Shape， 那正常人画圆形啊，不圆的，怎么会圆的哦？但是如果你用 M Pencil 画的话，你画完的时候你停住一下，它会自动把你美化成一个美美的圆形，看到吗？是不是很厉害？它除了圆形、三角形啊、菱形啊、八角形啊、星形啊，只要是 MatePad 认知的形状，都可以把你画美它。对我这种不会画画的人，我直接觉得我是神画了哎。再来呢，就是智能表格 Instant Table， 除了画形状，最顶的就是可以画表格，而且这个表格哦，你会写字的吗？哎呀，写的不够位哦，啊格子画小了哦，啊平时你是不是要擦掉重新画过？但是它不用，你移一下，它格子就可以变大。所以如果你写字不小心写错了，它格子会 automatic 跟着你的字调整尺寸的嘞。很紧，
很劲啊。那第二个 M-Pencil 的功能就是全局手写华为 Freeze Grid My Freestyle。当你使用笔的时候，你要打字，你是不是要放下你的笔，然后你就用手指剁剁剁剁这样子打字？不用，你直接用笔写就可以了。比如你写 Google， 比如你写 YouTube， 比如你写 YBB， 而且不止写，你擦掉也可以，空格也可以，你不要空格也可以，蛮雷谁美。识别的速度和精准度还是蛮高一下的哦。第三个，这个 M-Pencil 上面一个按键都没有，是不是？其实是有的，你看不到罢了。你轻轻 tap 一 tap 就可以自动切换功能，你 tap 一下就画笔，再 tap 一下就是交叉，这两个重复切换。第四个，剪片的时候你可以用笔画画，这个是 MatePad Pro 跟 Filmora Go HD 合作的一个新功能，就是在你剪片的时候它竟然可以加入手工描绘给你的影片画画，这个可以耶。其实还有一个功能还没有开放，也是我自己蛮期待的，就是不久以后听说这个 M-Pencil 是可以同时连接好几台的平板跟好几台的手机，然后你就可以一笔贯穿所有产品的屏幕来用，但是这个功能你要等。这是 MatePad Pro 配备的保护套呢，也是有键盘功能，你可以不用咚咚咚直接用键盘打字，这样呢就更加倾向于电脑的样子，用起来更加速度。只不过个人觉得哦，这个键盘保护套的外表跟我之前 MatePad Pro 5G 的好像没什么改变哦。虽然这个功能我已经讲过几百几万次了，但是毕竟它也是华为产品的其中一个亮点功能，所以我还是讲多一次啊。套上键盘之后的 MatePad Pro 呢，你用你的华为手机轻轻碰一碰 U Shift 键的位置，就可以启动 Multi Screen Collaboration， 最多可以三个页面同时使用。OK， 这个你一定懂了的啦。那这个平板可以跟华为电脑 Multi Screen Collaboration， 这个应该不是很多人懂，因为只有新一代的这个 MatePad Pro 才可以做到。听讲还有几个 Mode Team， 像 Extend 你的电脑的内容去平板啦、两个屏幕显示不一样的内容，就好像同时用这两台电脑这样。又或者你剪完了一支片之后，你想要在更大屏幕的华为 MateView 上面看，就可以开华为Share投屏，大屏幕这样都爽过小的嘛。在大屏幕呢，你用 App Multiplier 就是一个 App 分成两个屏幕用，刷淘宝买东西就更容易货比三家咯。这个应该是新款 MatePad Pro 最大的亮点，鸿蒙系统。但是我想讲，鸿蒙系统用起来跟 Android 系统没有什么不同啊。但是根据华为技术人员讲哦，如果以往华为的 EMUI 系统被理解成像是一件套在 Android 的外衣的话，那鸿蒙系统就是一个样貌类似于从 EMUI 进化而成的内核系统。第二就是首次用于终端 OS 分布式架构，目的就是为了实现跨终端无缝协同的这个使用体验。因为鸿蒙最关键的特性就是交互方式，可分可合、可流转，还有免安装等等的特性。比如我之前介绍过 Vision S 电视机里面的 Me Time Call Transfer 这个功能就是一个很好的示范。简单一句话讲完了，鸿蒙系统加上 MatePad Pro， 无论是视觉上啦、体验上啦、使用上啦，都跟你认识的 Android 系统几乎没有什么差别啊。就我刚刚讲的，鸿蒙系统最大优势就是交互使用体验，不是单单一个产品就可以感受到出来的，所以可能要等到全系列的鸿蒙产品出完来之后才能更有感。哦对，这个也是鸿蒙 OS 的 Watch GT3， 给我 test 段时间先，然后我用了我再跟你们讲。哎，真的不同了，整个使用界面哦感觉很 iPad。 比如说桌面，你下面多一排常用的 apps 栏目，可以给你放平时最常用的 apps， 这个呢就是 Apple 一贯用的栏目。那左边拉下来就是 Notification Center 通知中心，右边拉下来就是 Control Panel 控制中心，然后特定的 apps 往上滑可以 preview 或者是直接开来看。这些界面都跟 Android 一向来的界面不同，真的是有不一样的 feel。但是对于我这种普通人来讲啊，无论是谁抄谁，最重要的就是好用嘛，不要吵架，不要吵架。对，你们不要再问我了，我现在统一告诉你们，它没有 GMS。那少 GMS 担心是正常的，可能学生就会问，哎，我上课用到 Google Classroom 有吗？可能打工族就会问，哎，我开会要用到 Google Meet 啊、Teams 啊。可能老板就会问，哎 ，Online Banking 用到吗？我要分钟几百万使用 Log 哦。或者是打游戏的人就会问，哎，这个 Game 玩到吗？那 Game 我玩到吗？那我使用了一段时间的感受就是，其实它更加像一台很轻的电脑。电脑版的 YouTube 啊，电脑版的 Netflix 啊，电脑版的 Google Drive、Google Doc、Zoom， 通通就好像我在电脑上面用这样。Online Bank Transfer 的话，也好像我在电脑上面用啊。游戏跟 Apps 的话，就是从华为自家的 App Gallery 或者是 Battle Search 用下载 APK 的方式来到的，比如 Asphalt 9、原神、Mobile Legend 等等都玩到。
那今天这个视频的目的呢，就是要给你在买 MatePad Pro 之前的一个参考，它跟同档位的平板比有的 fight 嘛。OK， 既然你问到，我就回答你哦。这里呢，我就准备好 MatePad Pro vs Samsung Galaxy Tab S7 Plus， 还有 vs iPad Pro 的这个参数对比。有兴趣的话，你们可以慢慢的 screenshot 下来看。MatePad Pro 无论是在屏幕上啦、音质上啦、性能上啦，都是华为目前最顶的一个平板。它跟其他品牌的那种旗舰平板比哦，也是不会输的哦。非常适合企业家、啊、上班族啊、创作者啊、老师啊他们办公用。加上 M Pencil 还有键盘保护套，如果你是拿来做 PPT 啊、剪片啊、做 notes 啊，其实都很方便。那如果你是要用来剪片的话，可以用我之前介绍过的剪映啊、Premiere Rush 还有 Filmora Go 等等这些 apps。但是我是很老实的人啊，如果你是一个非常重度依赖 Google 的，不能接受网页版的话，这样我不建议你入手这台 MatePad Pro。但是我刚才都讲了嘛，它更像一台电脑的感觉。电脑本来就没有 Google 的吗？电脑本来就是用网页版的吗？所以又好像其实不是什么大问题了哦。至于如果你是一个习惯了 Apple 生态的插画师啊、剪接师啊、设计师啊，这样 iPad Pro 肯定更加适合你哦。那如果你是像我这样子的，看戏上网、玩下 game、剪片、修图、做下 PPT 的话，在这三款都可以满足到我的旗舰平板里面，我当然是选最白的那个啦。By the way， 那天那个你用 MatePad Pro 来剪片讲哦 ？OK 啊，没有问题啊。最后的最后，如果有兴趣要买这台 MatePad Pro 的话呢，现在已经可以开始预购啦。预购的话哦，就送我刚才提到的 M Pencil， 我刚才提到的键盘保护套，还有我之前背过的华为时尚 backpack， 有兴趣的话可以考虑一下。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我们下次再见，拜拜。